后妃嘛。因为医生专家都不断的说，如果女性要生育，最好在36岁以前。哇，这话在我听来就像是我的每一颗卵子上面都刻着一排小字 ，best use before。而且我们女性生育还是有个 deadline 的，我又不像男人一样至死都是有生育力的少年，我绝经了我就绝后了，我就没有卵用了。哎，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我是小鹿啊。我今年确实是结婚了啊。然后呢，家里人呢不出意外就开始催生了啊。在我婚礼当天，我当时还站在外面迎宾啊。我奶奶过来拉着我的手，早点生。我说现在吗？办完吧。办完后呢，我奶奶又说：“哎，这在娘家，你俩住一起不吉利啊，你俩得分开睡。”我说：“奶奶，你还记得孩子是怎么产生的吧？分开睡还早点生，那才是不吉利吧？”现在家人群里还有人发那种什么不生孩子的女人是不完整的，哇，家人们谁懂啊？这话的意思就是我们没生孩子的女人都有生理缺陷呗？那是不是应该给我们发津贴、发补助？啊，以后公交、地铁上应该设置老弱病残孕不孕女乘客专座。以后黑灯开专场君不见啊，我开专场娘不生。我不演了，你自己演吧。现在职场对于女性的这种期待又完全相反。我闺蜜现在32岁，在找新的工作，每一家公司都在面试中给了她亲人般的关怀，关怀就是关心她怀孕的情况。经常有没有对象？跟对象感情怎么样？有经常在一起吗？这就是性别歧视啊，歧视了男性，因为他们肯定不会问男的这些问题，给这种关怀啊，一旦给了这种关怀，那男的一定欣喜若狂，稳了 ，HR 对我有意思。你感觉现在啊，职场对于招聘女性的要求，你要很有才能，但是不会怀孕，也就是怀才不孕。这不是皇后对安陵容的要求吗？好可怕呀！再这么发展下去，以后这些公司会被办公室里点麝香，往女员工的冰美式里倒避子汤。真是30加女性的处境就是很割裂啊！父母总担心你不生孩子，公司总担心你要生孩子，我们说什么他们都不听。哎，要不咱们以后面试把父母带上吧？啊，让你的 HR 大战你的 FM。HR 说：“哎呦，招不了啊，他来我们这儿会生孩子。”父母说：“哦，来你们这儿会生孩子。”哎，多新鲜呐！在家跟我说死都不生，来你们这儿就非要生，你们这是办公室还是生产队呀？啊，你这发的什么 offer？ 令人胎动的 offer？ 但是你说我们30加女性考虑生育，那也无可厚非嘛。因为医生专家都不断的说，如果女性要生育，最好在36岁以前。哇，这话在我听来就像是我的每一颗卵子上面都刻着一排小字 ，best use before。而且我们女性生育还是有个 deadline 的，我又不像男人一样至死都是有生育力的少年，我绝经了我就绝后了，我就没有卵用了。还是会焦虑的啊！前段时间我还带着我的生育搭子去了趟医院，检查完之后啊，医生跟我说，他说你要孩子你就不要抽烟，不要喝酒啊，不要熬夜，不要吃外卖，不要抑郁，不要焦虑啊，不要压力过大。听完我就压力过大，当晚就失眠了啊，就想熬夜、抽烟、喝酒、吃外卖。而我的搭子哦，他只需要不抽烟，而他本来就不抽烟，所以他只需要做自己就能做爸爸。哇，我真的好嫉妒他！我现在甚至希望他染上烟瘾再戒掉。哎，我突然感觉妈妈、爸爸这个组合好像凤凰传奇呀。女方竭尽全力，男方毫不费力，双方平分传奇。男方仅有的存在感就是女方说要不要孩子呀？他说要。
然后女方生了孩子之后，男的说哦耶哦耶。妈妈爸爸这种职称难道不应该按劳分配吗？对吧？妈妈把孩子生下来，那男的首先是哥哥，表现良好了封为叔叔，犯了大错贬为弟弟。以后改过自新，努力奋斗，功高盖我了，可以把他扶正为爸爸。以后这男的要震慑孩子，都会对着孩子大喊说：“放肆！为父可是你妈妈亲封的爸爸。”现在确实啊，嫉妒已经使我有些丧失理智了啊！我现在有时候会甚至看着我的搭子，心想，明明我俩之间他是那个更适合生孩子的呀，啊，他比我健康，比我健壮，而且我们女性生育会出现的什么脱发、痔疮、大肚子，那都是男人中年本来就要得的。不如顺便怀个孕，这样都没有人嘲笑你了。都会来宽慰你说：“哎，做父亲的哪有不得妇科病的？”对于孩子，我现在真的是既怕生又怕养啊！我很怕我有了孩子，我的孩子就有了软肋，因为他妈是一个脱口秀演员，以后这个孩子在外面，别的小朋友只需要一句话就能击碎他：“你妈好尬呀！”而我如果真的当了妈，万一啊没有平衡好孩子和段子，那我确实就会变尬。到时候我可能会去道德绑架我的孩子，说：“妈妈生你之前不知道有多好笑，要不是生了你，妈妈早让人笑死了。怪你个不孝子！”我都不敢想象以后我的孩子写作文会怎么写我啊。我的妈妈是一个脱口秀演员，她每天晚上都不在家，她要么在剧场，要么在酒吧，整晚跟人嘻嘻哈哈。夜深人静了，她才回到家。昏暗的台灯下，妈妈佝偻着背，那是她看自己的段子笑弯了腰。妈妈陪伴观众的时间比陪我的时间还长，我难过，但也理解，毕竟观众是妈妈的衣食父母，也就是我的外公外婆。我问妈妈，为什么这么忙还要生我呀？妈妈说：“傻孩子，当然是因为再不生我就没有卵用了呀。”我问妈妈，非得用吗？妈妈说：“当然不是呀，我用只是因为我想遇见你呀。你看你王阿姨、张阿姨他们都没有用，我们都过着自己喜欢的人生呀。好了，妈妈要去演出了，有什么事情就找我的老公，也就是你的弟弟。”妈妈的老公叫弟弟，我妈妈太幽默了，不愧是《喜剧之王》单口季第1季的冠军啊！外公外婆们的眼睛是雪亮的。刚才这些话都是孩子说的啊，大家如果听了的话，就往心里去啊。好，谢谢大家。哎，大家好，我是翟亚宁，谢谢。哎呀，特别好啊！到总决赛了，也快大结局了啊。我说几句心里话，朋友们，我来到这个节目确实有很多收获，真的，收获了很多负面情绪。我不明白为什么，朋友们，从第1期开始啊，大家给我贴标签儿，管我叫狠人，管我叫硬汉，说我是性张力拉满的东北猛男。朋友们，东北猛男这4个字，我感觉跟性张力没什么关系。我一听这4个字，就感觉这人智商没超过72，你知道吗？就感觉是某著名短视频平台表演咬打火机的那帮人。哎呀，真的很生气啊！不光这帮人给我贴标签，这帮演员也拿我开玩笑。我跟大家讲一个真事儿啊，就刘洋，在咱们演员大群里某一天发了一个视频，一个男人拿打火机烧自己头发，说这就是翟佳宁能干出来的事儿。没有任何一个人替我解释，
全在下边发哈哈哈哈，就连黑灯都发哈哈哈哈。就那一刻，朋友们，黑灯在我心里名副其实的势利小人啊！用了一个谐音梗啊，朋友们，真的，我一直在努力摆脱这个标签。我给各位老师都递过麦克风，对吧？我跟导演组说的最多的一句话就是配合，我都配合。直到上个礼拜，我看见导演组给我备注的是翟佳宁老师（括号杀人犯版）。他们一直鼓励我杀进总决赛是字面意思。朋友们，真的，我也是个人呐，我也要脸呐。我现在什么心态？朋友们，麻了。我想以正常人的身份跟大家相处，我摊牌了，我超雄行不行？你们不就想要这个吗？我性张力拉满。我查了一下，跟我同款的还有阿如那、蒋奇明老师。好吧，我阿如那、蒋奇明、翟佳宁就组成联盟，就叫雄性荷尔蒙啊，朋友们。我超雄，朋友们，我染色体里都没有 X， 是吧？你们女生是 XX， 男的是 XY， 超雄是 XYY， 我 YYY 啊，好不好？我平时打电话都喂，就爱听这种谐音梗，对吧？对吧？你16人格，你 E 人，你 I 人，我 Y 人啊，好不？小伟，你是什么 ？ENFP 什么？快乐小狗，我 IMYYY， 我超雄战狼啊！朋友们，能听出来刚才都是开玩笑吧？没人是 YYY 啊，一绝奇迹了那就。我只是真不理解，为什么一到线上就要把人贴标签啊？而且我还不理解，为什么好好的笑话一到线上就那么复杂？好好的笑话不能讲，一定要有立意，要拔高，要有金句，要上热搜才是好笑话。很多前辈都跟我讲说，翟佳宁这就是综艺，你要上线上就不能简单的搞笑了，哎，你要写月亮就不能只写月亮，你得写他的阴晴残缺明灭，还有人们看不见的沧桑变化和诡谲，得写月亮和六便士，显着有文化。我说你要真有文化，你就知道55年前人类就去过月亮，抓起一把月亮测过了，里边主要成分就是二氧化硅、氧化铝、氧化铁、氧化钙，翻译成人话就是水泥沙子、玻璃碴子。就这么说，朋友们，阿姆斯特朗抓起那把月亮卖废品都卖不了六便士啊！你们想过一个问题没有，朋友们？李白啊，举头望明月，低头思故乡，看的都是水泥沙子、玻璃碴子。还有啊，为了有文化，为什么要有文化啊？要有金句，一定要有金句。没有金句，你就不是厉害的喜剧人。厉害的喜剧人都有金句。我不认识什么厉害的喜剧人，朋友们，我认识一个最伟大的喜剧演员，叫卓别林。卓别林有什么金句？卓别林他都没说过几句啊。卓别林可以说没有金句，没有人设，还没有性张力啊。卓别林来这舞台一下可能第一轮就被我淘汰了。你能想象卓别林有金句吗？啊，朋友们，卓别林跟摩登时代里一边拧摆手一边喊我不是牛马我是人，我不是牛马我是人，太棒了。他立马就从最伟大的喜剧演员变成欢乐喜剧人了，对吧？完了，这些一切有高立意有金句都是为了上热搜啊！好的单口演员一定要上热搜。我真不明白，朋友们，什么时候热搜成为咱们搞笑人的追求了？你但凡了解一点脱口秀文化，朋友们，我就问一句：热搜把脱口秀害的还不够惨吗？我认识好几位曾经的脱口秀顶流啊，那名我都提不了了。这辈子最后悔的事儿就是上热搜啊！兄弟们，咱们搞笑吧，别追求那热度了，我怕再热，脱口秀行业都收了啊！哎，
朋友们，整段刚才表演，我提到了很多这个谐音梗和内部梗，对吧？提到人名啊，这是录综艺的最重要技巧之一。但我感觉咱提的还不够过瘾，我看每个人都提，对吧？他们只提一部分人，是吧？刘洋啊，付航，我感觉咱今天就在这舞台上把这个游戏拉满，咱们把所有的总决赛选手全踢一遍。咱们都玩过那个游戏吧？把自己的好朋友编在一个故事里，咱们开始啊！我是一个超雄探险家，我叫翟佳宁。哎，我早晨起床要出发去到刘仁城啊，寻找美丽的宝藏唐香玉。为此我要经过浏阳河。我快快乐乐地敲着小锣走过一条小路啊。此时天空突然乌云密布，下起了余香雨。我看不清前方的道路，好在这时候突然亮起了黑灯啊。在黑灯的指引下，我找到了宝藏，召唤出了神兽郭麒麟。他说本来还有一个搭档叫阎鹤祥，但是跨界去说脱口秀了。朋友们，整段故事到现在你发现没？少了一个人名，付航。为什么？付航他不是一个人名啊，他是咱们人类的好后名啊。哎，朋友们，总决赛了，让我上个价值好不好？好。朋友们，我不理解为什么脱口秀一定要拔那么高的利益，我也就想搞笑。朋友们，我不是营销号啊，对吧？我只想认认真真搞笑。我不是东北猛男，我是单口喜剧演员，我叫翟佳宁。感谢每一位理解我的朋友，再见，谢谢。哎，大家好，我是小罗，大家好。很开心可以录到决赛，快下班了啊！对，其实写单口本身这件事情让我觉得很开心，我觉得到决赛也很不容易。其实也没有太大野心，想一定要获得什么。这件事情，感觉有的时候跟同行很难对齐。就前段时间，大概1年多前吧，我来上海讲开放麦，我们俱乐部的人就叮嘱我说：“你去上海，你要想办法被看见。”我说：“我又不是鬼，怎么他妈是谁看不见我了？我去哪里被看见？”我去那种脱口秀演员专门去的酒吧，然后一有明星出现，我就抱着瓶啤酒在那边逆风如解意，容易莫摧残。没有什么野心，其实我就写段子本身快乐而已。我们小的时候好像一直在被教育，你一定要完成一件事情才能够快乐。我小的时候有一阵子很流行一个玩具叫四驱车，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玩过。我当时很想要一辆，我就跟我姐姐说能不能买一辆给我。她就说如果你现在就要，我就只能给你买盗版。但如果你能忍到期末考结束，我就给你买正版奥迪双钻。我说那我当然要盗版的啊。期末考结束谁还有心情玩四驱车啊？而且四驱车盗版的会怎么样吗？他会跑到一半停下来叫你输入序列号吗？但我真的太单纯了。我姐姐给我送我的那辆四驱车啊，它是后驱的，它甚至都不用电，你只要把它往后拉一下。其实我取这个名字，艺名叫小罗，就足以证明我完全没有野心了。因为我取这个名字的时候，甚至没有查重一下有没有另外一个演员叫小罗。就有的你们知道上海有个演员叫小罗了吗？就我讲了2年单口，我才发现，我就在微博给他发私信，我说你好，我也叫小罗，我也说脱口秀，请问你会红吗？我想说你要红，我可能就要换 ID 了。他就很大度，他说放心吧，我不会红的。过了一会儿，他问我你会吗？其实名字也是一个代号而已。我之前有个更朴实的名字，就是我妈妈本来给我取名字叫罗雨生，啊，因为我是下雨天出生的男孩，就是我们那个年代取名字就是这么随便，啊，下雨天出生就叫雨生，刮风天出生就叫风声，教室里风声雨声读书声。后来我妈跟我说，我改名没有叫这个名字，是因为我出生的那一年，我的老家经常下雨，有太多人叫雨生了。你在小区里面喊雨生，会有4、5个雨生跑出来，你知道那是一种什么感觉吗？那是一种与生俱来的感觉。我出生在福建西部的一个靠山的多雨的小县城。如何多雨呢？就这么说吧，17岁那年的雨季，雨停的时候我都20了。极其多雨。
县城不像城市市政建设那么好，会有很多积水，下过雨很多小水坑。我整个童年最讨厌的事情就是有的小朋友他自己全副武装，他穿了雨鞋，他就会故意去跳那个水坑，然后那个水就会溅在你的小白鞋上面，这是一种非常高级的霸凌。他不亲手打你，他让你的妈妈替他打你。你知道有的小朋友他穿了雨鞋，他就故意踩水坑，他干的地方他就不踩了，他是这样子跳着水坑回家的。我不知道怎么形容这个画面，就你们玩过打水漂吗？就老师说放学了，小朋友就回家了。后来我索性我受不了了，我就开始穿那种3、4块钱一双的塑料凉鞋，那个很好，你们塑料凉鞋不怕弄脏，对吧？甚至一场大雨过后，它更干净了。我是一个凉鞋爱好者，我9岁的时候跟着我们全家搬到厦门这个城市，当时我就天天穿着凉鞋，但我发现就是城市的小朋友他们不穿凉鞋，他们甚至觉得穿凉鞋非常的土。哦，我觉得你们真的不懂，我就在等一个下雨天，我要在下课之后给你们上一课。你知道城市的小孩就是会比较时尚一点，对吧？有的妈妈会把自己小男孩打扮得特别可爱，穿那种黑皮鞋，袜子拉得高高，头发烫得卷卷的。我刚转学过来，我看到他，我说哇，牛顿。很想要融入他们，就他们不懂我的，就他们天天说我穿凉鞋土，他们不懂我的快乐。我觉得他们不懂我下雨天竹杖凉鞋轻胜马的快乐，他们打车回家了。我一直有在尝试融入厦门这个城市，我一直在学闽南语，我到现在都没有完全学会，但我学会了纯正的闽南口音普通话，导致我很容易被人当作纯正的厦门人。小学的时候，我经常中午会去吃沙茶面，有时候我点菜点到一半，阿姨就会突然切成闽南语，我说大肠、猪血、鸭血，她就说：“哎呦，阿迪啊，出来不猪筋啊，来讲沙爹米。”我说：“好。”Shut up, just give me the bloody noodles. 很想要融入大家，男生嘛就很喜欢攀比鞋子，对吧？大家都穿一款同样的鞋子。我记得有一年初3很流行一款滑板鞋叫 Vans， 哇，我就去存钱买了我又舍不得，就是一双布鞋，卖我3、400块钱一双，我就去买了一双 Vans 的平替，就是它跟 Vans 完全一样，但它没有 Vans 的标签。但这双鞋啊，它只要没有 Vans 的标签，它看起来就像一双老头穿的鞋。我本来以为我能驾驭得了它呢。直到有一天我上学的时候，发现我鞋子被我爷爷穿走了。我发现我很难融入大家的逻辑，我经常很难进入大家的逻辑，就好像我以前大家都上节目，我就不上节目。今年我上节目了，哎，有2个节目，就好像我融入了大家，哎，大家分家了。我到现在都没有理解今年为什么一定要有2个节目，好像资本一定要把我们分开一样，对吧？就现在看个综艺很难，你还要研究制作团队。之前我看个综艺，人家跟我说，哦，你看这个综艺你要去那里看，你看那个综艺你要到这里看，我去哪里看？我会员充在哪里就在哪里看。我只是消费者而已，我也不想管你们的资本逻辑。你真的在乎那些资本分分合合的事情吗？你们在乎这个电子公司合并了那个科技公司，这个公司合，你们那么喜欢合并，你们把共享充电宝合并了吧？我喜欢玩这个玩具呢，是因为我觉得玩具本身好玩，不是因为这个玩具能赢过别人的玩具。我姐姐当时送我那个车呢，它的学名叫回力车，其实挺好玩的，就拉着弹，对吧？挺好玩。但是小伙伴就一定要跟我比，他们拿他们的正版4驱车跟我比。我说行吧，那就比一下吧。我们就在县城的马路边拿那个粉笔画了一个起跑线，他们就把4驱车开关开好，然后按在那里。我也把我的回力车按在那里，然后往后退。我说我让你们2米。我那个车弹出去跑了10米就停下了，但他们的4驱车就再也没有回来了。谢谢大家，小罗。其实啊，台下的我是非常内敛，甚至挨欺负的。我1年前打车的时候，我坐在副驾驶，我想放平了睡会儿觉，那个司机一直放歌，我说师傅，我能不能把歌关了？我想睡会儿觉。他看着我原话啊，他说不放歌我也睡觉。我说幽默，哈哈哈哈，幽默，哈哈哈哈，他没接话。
我就不想跟他说话了，直到我看到他单手玩手机开车插队，我就想点他一下。我说师傅您真棒，单手玩着手机还能开车插队。这次他说话了，他说这算什么？闭着眼睛也能插。你看我一把就进去了。啊，我说是鬼门关嘛。我说人家要不让你呢，我一把又出来了。我就感觉眼望在底下看着我，下不下来呀？他就引起旁边车的路怒了，旁边车急了，啪给我们别住了，把车窗放下来，指着副驾驶的我说：“你要死啊，小黑狗！”我当时不知道该说什么，我说：“哎哎哎哎哎！”他以为我在模仿他，他以为他说的是“你要死啊，小黑狗”，然后我说：“喵喵喵喵喵喵。”哎呀！他急了，他把车门叭关上，把车啪横前面，下来，下来，我整死你，下来！那司机看着我，先生，您要下车吗？我说你是裁判呀，我死也不能下车呀。他走到车前面，下来，下来。当时他往过走，我说师傅，他过来了，师傅，他过来了。那司机，我说师傅，他过来了，你把他打出去呀！你不打出去呀！那个司机路怒的就站在车头说下来，啊，他就一直骂我，把我兽性骂出来了。我也不是好欺负的朋友们，我隔着车玻璃就给他作揖。司机说下来，不下来我砸你车。我说哎，砸！我一看那司机一把就出来了，直接就绕过他走了。当时我说师傅，你真厉害。他说小伙子你也厉害，心理素质为什么这么好啊？加个微信，以后有租车的活记得找我。我说没问题。啊，为什么心理素质好？就是因为我从小就是一个差生，考试永远 A B C D E F 班，我永远在最差的 F 班考。每次我还特别天真的问同学，我说咱们分班是按姓分的是吗？我同学说 F 什么都别代表，富航别灰心 ，F 的意思就是废物。我说不是，差生也是有优点的，我们心理素质非常好。A 班考试 ，A 班的同学90、95、90、70想不开。我在 F 班20、25、20、25、40，我爸请大家吃肯德基。我跟其他人不一样，我很小的时候就知道怎么选择情绪。正常人，比如说你们，如果说你们经常会混淆主观意识跟大脑，其实他们俩是分开的。大脑是你的器官，每一次遇到什么事儿都要问你。大脑经常过来就是问正常的人啊，说同事都说你坏话，现在应该是什么情绪？啊，现在应该是悲伤。好，然后他给各个器官开始打电话，就是滴滴滴滴滴，喂，泪腺吗？啊，是泪腺吗？泪腺不在，等一会儿先给其他的打。好好好，滴滴滴滴滴，乳腺，是乳腺吗？啊，是乳腺，现在结节。滴滴滴滴滴，喂，甲状腺，现在肿大。滴滴滴，喂，痔疮，保持原状。滴滴滴滴滴，泪腺在了吗？泪腺在了吗？在了，在了，在了。刚才睡着了，哭吗？哭吗？哭的话，身体就不会难过了。啊，想想啊，主人哭不哭啊？你说已经长大了，不能哭了。然后所有的情绪开始内化，疯狂的惩罚自己。我跟你们就完全不一样。我的大脑每次都过来问我，主人，所有人都说你是废物，请问现在应该是什么情绪？我说，办事，孩子，鼓掌。尖叫，托马斯全旋，南瓜站起来追唢呐，小北把上衣脱了，庞博也脱，
南瓜别戳，南瓜戳。我的大脑跟我关系特别不好，我从来不问他意见，这也是我从小快乐的原因。我以前也是情绪的奴隶，直到我遇到我的人生导师，他是3年级的刘哥。所有人都说他是傻子，但是在我眼里他是天才。我看着一群同学围着他，就说刘哥，怎么？您是傻子？刘哥当时原封不动说的话是，知道。我说有点东西。别人说刘哥你头发好臭啊，刘哥我臭死你。我说有点东西。他根本不在意其他人的意见，所以他特别的开心。有什么问题我都问他，天文、文学、地理、物理、化学解决不了的问题我都问他。有一次我冰棍掉地上了，不知道怎么才能吃。你们一辈子都想不明白冰棍掉地上怎么才能吃，今天演出就来值了。天文、文学、物理、化学、地理，所有人解决不了。当时我看着刘哥，我说刘哥，冰棍掉地上怎么才能吃？刘哥看着我说，你不告诉别人你就能吃。我说有点东西啊。我看了上面沾的沙子，我说这咋吃啊？但是上面有点沙子呀。刘哥看着我说：“没事兄弟，我帮你。”他一把拿过来，嗦了，把沙子碎了，你吃吧。我说先生大义，以身入局，胜天半子，但还不如带着沙子呢。你真是傻子呀！我拿下那根冰棍，我说这咋吃啊？这咋吃啊？走到学校门口，高年级看着我，冰棍给我吃。我说给你吃。他刚要伸手拿，我一把就撤回来。我说算了，这个刘哥舔过了，你别吃了。他说哎，你人性还不错啊。以后有人欺负你跟我说，我说只有你。小时候生活条件，尤其是在学校里边，差生面对的更多，所以我们的品质非常坚韧。工作之后，所有那些骂我的话，我真不往心里去。听得懂的我不生气，因为我都听得懂，我练这么多年了。1年级的时候，别人叫我臭狗屎，第一次听到我就是不要叫我，真的我真是这样啊，虽然有点狗血，不要叫我，真的这样。叫9年，人说臭狗屎！我说爷爷在此。我根本就不在乎，朋友们，听不懂的我更不难过，因为我都听不懂。几年前有一个外国的领导，他看着我说 ：“Billy, I don't know who raised you up。”这句话在脏话里边，英文里边是比脏话还要脏。我不知道什么人给你养大的。这句话我当时没听懂，我以为他跟我开玩笑。他说 I don't know who raised you up。 我看着他，我说 You raise me up。 今年我才懂，这就是唯一一个能伤害我的话，这就是传说之中那种当时没听懂，突然懂了之后我非常痛苦，一直想报仇。老天给我机会，前几个月他要离开北京，请我们这些老员工吃饭，有的人给他送礼物，有的人说明天要开车送他去机场。我说不用你开车了，我认识一个司机。好了，朋友们，我开玩笑的，我没把那根舔过的冰棍给高年级，我也没有把那个路怒的司机推给老领导，因为我就想证明一件事儿，就是差生也是有优点的。谢谢。哇，总决赛就是刺激啊！这家伙把我搞得跟飞行嘉宾似的。我们节目也播了好几期了。前几天我爸给我打电话，说现在镇上、县里、市里都在找我。我一下就慌了，这是要通缉我。我没提家乡名字呀。他说你得提呀，你这不是白宣传了？我说我没宣传呀。你要不要看一下节目？我一句好话没说。家丑过羊也可以叫宣传吗？高情商这一块还得是山东人哈。跟我说还要来采访他，怎么教育的？我说有没有可能人家说的是
你怎么教育的？是不是太自信了？就好比哪吒闹了海，龙王带着虾兵蟹将打上门了，李靖说我不接受采访，海鲜也拿回去，根本听不进去，已经飘了整个人。当天就把自己的微信名从天道酬勤改成了相遇爸爸。我说怎么着，爸爸，你不想努力了？反正家里觉得能上电视那就不是一般人，一般人得惹多大事才能上电视？我爸都让亲戚来我家看电视，看我比赛的视频，人看了半天说：“哎，这不都是骂你的吗？”他说：“没有啊，这不也有骂你们的吗？”我还挺担心他们看到的，我妈也很担心，担心看到我火了，亲戚来借钱。我说咱先把借亲戚的钱还上，行不行啊？我们家族这一次也是异常的重视，拿出了最高礼仪，按照之前的约定，说每上一个节目，家谱上就给我加一个括号。今年在我名字那一行，加上了喜剧之王。周星驰老师做梦都想不到，这辈子能上我们家家谱。我自己这边啊，也有很多意想不到的反馈，每一期播出都有一些男网友给我发私信，要娶我。为什么？我明明讲的是不要催婚，怎么就成了征婚？是咋理解的呢？就女生说不要就是要，他不会以为我在欲擒故纵吧？这都啥年代了，女生说不要那就是不要啊！不要不给我投票啊！啊，现在就投，我不要男票，我要票。当然了呢，也有那种很真诚的人啊，他说很喜欢你，但感觉驾驭不了你。听听这个用词，驾驭，我还以为离开职场我就不是牛马了呢，没想到到处是牛仔啊。类似的还有什么？好怕降不住你，你还怕降不住我，我都没怕磕不死你呢。就关键这些私信，我每次都点开，因为它开头写的很官方，什么唐女士您好，何时有空啥的，我以为是商务，没想到是家务。我好好给你演出，你想一出是一出。我做错什么了要当我老公？也不是不能商量哈，主要这关系发酵的太快了，一下子太甜我也接受不了，我还是喜欢自然一点，慢慢来，微微发酵就挺好。就像统一无糖春福绿茶，里面的绿茶创新采用微发酵工艺，带来温润自然茶香，真的是恰到好处。这个商务也是恰到好处，真的爱我你就给我商务，钱在哪爱就在哪。但是呢，我说实话哈，真的要说真的，我承认我也驾驭不了男人。你看我这么能，我也驾驭不了男人。你别说驾驭了，我有时候都理解不了他们。就前段时间流感的时候，我看到了一个很暖心的热搜，说老公误把酵母粉当感冒药给老婆喝。酵母粉是想把老婆也微微发酵吗？是怎么做到的呢？就黑灯都干不出这种事儿啊！有些评论更加的迷惑，说：“哎，算了算了，我老公也这样，我老公还给我喝过期的呢，这怎么还卷起来了？笨蛋老公爱上我。”更有甚者说：“习惯就好，大猪蹄子常规操作。”我最不理解大猪蹄子这个词。明明是一件很危险的事儿，为什么要说的这么糯叽叽呢？猪蹄子可没惹，不要丑化猪蹄子，人家没有这个猪脑子。但我不敢想象这个事儿如果是女人干出来的，评论区得是什么样？那可能不是大猪蹄子，那得是小金莲子。大郎，起来喝酵母粉了。咱们家做炊饼的，这玩意儿管够，多喝点儿。
这么多年你也该发起来了。但好像再离谱的行为啊，放在男人身上就容易被原谅，甚至有点可爱。但这是一种刻板印象啊，这是一种歧视，我觉得对哥哥们很不公平。我心疼哥哥，这就是在害哥哥。还常规操作，你不说他，万一他给自己喝成了教父；万一他给领导喝，被领导捶得糯叽叽，你不心疼，我心疼。怎么办呀？这一期又表现得这么善解人意。播出之后又会有一大批人爱上我，但我真的求求了，不要再给我发私信了。我现在事业上升期，没有时间驾驭你们，牛仔很忙的。谢谢谢谢。嗨，大家好，我是黑灯。有修电梯这个钱不把路修平，也不知道为什么，是吧？反正最后一期了嘛，随便说了就，对吧？播也播到现在了，我也收到了一些评论，有一条说黑灯还是挺好笑的，但始终没有跳出盲人这个身份。怎么跳出呢？对不对？你给我治好了，我给你跳，好吧？你给我治好了，我给你撑杆跳，好吧？老是盲人视角，盲人我能有个视角就很不错了，就。今天还是讲这个主题，没有什么别的东西，因为我觉得讲的还不够，大家还是不了解，有很多东西可能大家平时根本没有注意过啊。有一些给盲人设计的那个设施啊，其实就是摆设。给你们举个例子，地铁的楼梯扶手上面有盲纹，有人见过吗？没有。见过的鼓个掌，我看一下有几个。啊，可能不到1/5。你想想看，盲人怎么能摸到它？你们都没见过，盲人要摸到它得多好的眼睛，你想想看。OK， 就算能摸到，那么第二个问题来了，写的是啥？有一个交通报的记者告诉我的，他统计了40几个有地铁的城市，大概分2种。第一种写的小心台阶，你不是探索到发现是个台阶，你在靠边扶的扶手吗？一摸有字，哎呦，小心台阶。可是你没发现台阶，你是摔到那个扶手上，哎呦，小心台阶。你写小心台阶跟写了扶手2个字有什么区别？一摸扶手，一摸铁的。第二种写的是向上或者向下，就看哪头，这头是向上，这头是向下。你摸还在那拼的向哪儿？你往前摸一下呀，向上呀，这是。就没什么用，啊，就是个摆设，给你们看的，能理解吗？你哪天你要自己无意间发现这几个盲文点点，你没准都会被他感动了。哦，就拍个照，发个小红书，哇，这个设计师天才，这么小众的需求都想到了。发个小红书啊，都是谁在用这些小众设计啊？一点去啊，瞎子在用。我不是，我觉得你换个思路吧。不能提供什么实际的帮助的，你改一改，让那种提供一些情绪价值。没什么人摸到嘛，让摸到他那个幸运盲人给他提供一些情绪价值，改成吉祥话，摸到了开心一天。你摸，恭喜你摸到我了，你最棒！老前途一片光明。每个地方都不一样，他就会愿意去摸，会给他惊喜，给他欢乐，他会去摸一摸，就摸一下，写的是什么？我在人民广场9号口很想你。还有一个也是类似的，这个应该都见过，那个也是在地铁里盲道，这个见过吧？有没有发现它的规律？没有规律，每个站铺的都不一样。有的地方大概是沿着那个2排屏蔽门嘛，2条盲道，唰，几百米，不知道要去哪儿。从头铺到尾，你干啥？铺到车头干啥？让瞎子去开车是不是？还有那种铺到头的给连起来了，盲道闭环了。
下次在里面能玩1天。你要这么铺，我大概就理解思路了，知道你不太出门，出来一趟多锻炼。也有动过脑子的。我7月份去有一个地方演出啊，碰到了一个站台，他把盲人导到那个直梯下到站台，再把盲人导去无障碍车厢，就是有一个车厢就没有座儿，你就是轮椅待那个地方都见过对吧？无障碍车厢让轮椅去 ，OK， 让盲人去干啥？能给他提供什么帮助？对不对？忘词了。看不了提词器，让我想一会儿哈。他没有提词器的。你知道为什么会忘词吗？本来前面有个商务，然后被一个主动的人抢走了。轮椅。哦，为什么？哦，你们假装我还记得哈。轮椅去呢 ？OK， 让盲人去干啥？能给他提供什么帮助？对不对？为什么非要他们待在一块儿？聋子、瞎子、瘸子、傻子，说是要给老弱病残孕让座，结果把残障人士导到没有座的车厢。谁给瞎子让座？就轮椅有个座算是。说你们别看了，别看了，我不坐了，你坐吧。我虽然一条腿，但这么多年独立惯了。你坐吧，你坐。就把有障碍的人导到无障碍车厢，就解决问题。他就这么粗暴，哇，太粗暴！我用这个逻辑对待你们，你们也接受不了。就是听力障碍的朋友会自称聋人，把听得见的朋友叫听人，这个知识点你们知道吗？不知道，我告诉你们了，你想想看啊，如果我也用这个逻辑，你们肯定接受不了。看不见的叫盲人，看得见的叫贱人。接受吗，贱人们？接受吗？接受吗？不能这样，你得具体分析啊，对不对？啊，所以我觉得这些东西啊，这些盲人设施就应该让盲人自己来弄。我之前其实已经阴阳过一回了，我说盲道修成这样，不会是盲人自己修的吧？当时只是开玩笑，回去想了一想，有道理，就应该让盲人自己来弄嘛，他们是用户呀，对不对？对。不对，我们是用户。再修不好，也不能怪别人了，是吧？我再上一次为盲道生气是去年11左右，看到一个热搜，说有个地方在修不锈钢的盲道。不锈钢下完雨之后跟溜冰没有任何区别，就这么爱吃，路上都是虾滑。脱口秀完蛋了，一边骂谐音梗一边鼓掌，笑成这样。当然，个人的力量要做这个事情肯定是不行的。我们要成立一个机构来推动这个宏大的工程，对吧？反正不能交给其他机构，他们很难和残疾人真正的共情。我们弄一个机构，啊，宗旨是消灭对残障的歧视，让每一个残障人士都过上像普通人一样的生活。所以名字叫普联，普通人联合会，只招残疾人。招一些盲人来修盲道，第一解决盲道不好的问题，第二解决就业的问题。是会铺的慢一些，但你不要催他就好了。修好了你又不走，你着什么急呢你？你要真嫌他太慢的话，招聘条件也放宽一些，招一些聋人，他们出了名的手脚快，让盲人监督他们。这个工作关系就非常和谐了，都不会闹矛盾。你想想看哈，架都吵不起来。我可以当着面骂他，我说你是不是聋啊？说了10几遍了还这样。他们会读唇语，我就戴口罩。我说你是不是聋啊？我说10几遍了。他也可以当着面骂我，骂3天3夜，骂到3更半夜。
马出剑鞘炎。盲人心如止水。本来这个段子还能更好笑，只能比这个手势，其他手势他们不让比。决赛还是有点紧张，能看出来，对吧？我刚才还担心呢，我说哎呦，都是强手如云，比什么呢？他们说你就讲这个段子，我说那就不怕了。什么小鹿小罗，你就往后挪一挪吧，你就。什么父航留洋凉凉就是。等我们那个所有盲道都修完之后呢，你想想看，为了纪念这一伟大工程，肯定要弄个碑，刻个碑文，就刻盲文。但是可能几千年后盲文也会破译不了嘛，对不对？也考虑到了，所以那个碑翻过来背面会再刻一个二维码。要是那会儿还扫码的话，考古学家一看到码就大为惊喜，应该是能破译了。手机掏出来一扫，滴就2个字：石碑。我讲到这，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阎鹤祥。哎呀，我进了决赛了，单口季的决赛。这是相声的扭曲还是脱口秀的沦丧？今天来了好多第一季的老朋友，我就第一期还行，都看了，后边就越演越完。我现在回想我头一期就像空城计，知道吗？就贺退那一回，每回来的观众我都像诸葛亮一样告诉司马懿：“来进来，弄死我，杀死我，空的没的。”导致那之后，其实我一直在这个舞台上会选择逃避，因为我甚至会到网上去看对我一些负面评论，给我一些逃避和退赛的理由。阎鹤祥这个演员那么大岁数，说脱口秀梗一点都不密。我叹了口气，还真是人上了岁数，不光骨质会疏松，包袱也会疏松。然后脱口秀演员还夸我呢，你看相声演员多厉害啊，在台上倍儿松弛，场子凉成这样，一点不紧张，还说呢。还有人说我阎鹤祥，你说脱口秀相声味儿太重了，可我就是个相声演员。我前20年拿相声当班上，你说我脱口秀相声味太重了，不如说我脱口秀班味太重了。然后人过来跟我解释，阎老师，这个班味啊，它不是相声味，这班味是我们年轻人现在面对职场、面对领导那种敷衍的状态。这是什么乱七八糟的？又是我呀，这叫班味。我说这就是相声味啊。还有人说，阎鹤祥，你说脱口秀像说评书的，这点我得承认，我就是来取经的，因为现在没人听评书了，天天都在刷短视频，10分钟看电影，谁还听我们讲故事？没有刘备、关羽、张飞、赵云，都是小美、小帅得标丧标。我们现在在剧场说评书都改了，请您欣赏传统评书3大白骨精。列位请看，这个猴他叫小帅，这个姑娘她叫小美，小美可能还不知道，再过几秒钟她就会变成一堆白骨，这已经是她第3次被打死了。正在这时候，打那边来了一个丧彪。哎，书说至此，姐妹们都会问小美白骨精身上穿的衣服链接。请关注屏幕右下角的小黄车，评论区有优惠。哎呀，我们这些传统艺术跟不上这些所有的东西，我们都在选择逃避。所以后来我就开始骑摩托车周游世界。有记者采访过我说：“阎老师，你为什么要当时选择骑摩托车呢？是因为喜欢机械吗？”我说：“不是，是因为那时候说相声赶场。哎，你赶场不都应该骑共享单车吗？”我说：“我那时候没有共享单车。我那时候如果有共享单车的话，你就会看着我骑共享单车周游世界。我还没出河北就被扫走了。”还有说的，阎老师，哎，您觉得您周游世界最重要的是不是诗和远方啊？我说最重要的是钱和假期。
哎，那您是不是追求风一样的感觉呢？我说完全是为了耍帅。哎，那您是不是要走到世界尽头才会回来呢？我说没有，有挣钱的活我马上就回来。哎，严老师，那您看我们报道的时候，是不是让您回答那么写？我说别介，一定按你问的那么写呀。这就是没有办法的事儿。我还要面对我妈。我妈觉得我40多岁不结婚有问题。完了以后呢，我跟她说我要周游世界，我妈就觉得我要离家出走。因为我10几岁的时候离家出走过一回，那回是因为我早恋。然后我妈跟我说：“儿子，你怎么了？10几岁的时候你要领一媳妇儿回来，妈阻止你离家出走。现在你40多岁，妈逼你领一媳妇儿回来，你干嘛还要离家出走啊？”我说：“妈，这叫 call back， 知道吗？”我妈特别关心我，我在国外骑摩托车的时候非常的颠簸，导致我那个微信步数每天能颠出几万步。然后我妈给我打电话说：“儿子，你不是骑摩托车周游世界吗？你这摩托车丢了吗？你往回走呢吗？你走特累吧？你得多喝热水。”这就是老人，当他不了解你、想关心你的时候，他跟你说你要多喝热水。我说妈，您了解我吗？您老让我多喝热水，你研究这跟我爸学的是吗？您了解我，您知道我干嘛吗？您知道我烦什么吗？您就让我多喝热水。我妈说：“儿子，我想了解你啊，你为什么不说相声了？脱口秀是啥呀？你为什么不结婚啊？你为什么离家出走啊？”我说：“妈，您多喝热水吧。”所有都是逃避，我逃避跟父母的沟通。我最逃避的是什么事儿呢？其实是郭麒麟。说到这时候，所有人心里都会说，他又来了。阎鹤祥这个无能的人，他不说郭麒麟，他就讲不了段子。但是，郭麒麟不是我的段子，郭麒麟是我的处境。我其实比每个人都不想提郭麒麟。为什么？因为当郭麒麟最火的时候，我几乎在北京是不见生人的。为什么？因为我一旦认识一个新朋友，不说10句话，他就会跟我说：“哎，郭麒麟还说相声吗？”所以我就骑摩托车，我想离开、逃离我这些处境。我从北京出发，我走河北，我走山西，我走陕西，我到西安，我过内蒙，我到宁夏，我出新疆，我到中亚、乌兹别克、塔吉克、吉尔吉斯、哈萨克斯坦，我进伊朗，走土耳其，过黑海，到意大利，过阿尔卑斯山，我骑到了德国。我进瑞士，我到法国，我到意大利，我跨过大西洋，我到美国，我到阿拉斯加，我走东海岸，我走西海岸，我走过66号公路，我走过中美，我走过墨西哥，我走过危地马拉、洪都拉斯、尼加拉瓜、厄瓜多尔，我到南美洲，巴西、秘鲁、乌拉圭。当我把我的摩托车骑到阿根廷的首都布宜诺斯艾利斯5月广场的时候，我觉得我逃避了所有的东西。这时候走过一个中国人，哎呦，严老师，您骑摩托车从中国来啊？郭麒麟还说相声吗？我觉得我一定会逃避这些东西。我从阿根廷一拧油门，我又骑了几百公里往南去，穿过潘帕斯草原。你们知不知道地理上有个概念叫对指点？就是你站在这个地方，直处地心，穿到地球的另一面，那个点叫对指点。如果北极的话，南极就是它的对指点。我找到了我家的对指点，这个地儿在阿根廷潘帕斯草原和巴塔哥尼亚高原的交汇处，巴西、阿根廷有一个重要的河流叫内格罗河的下游，一望无际，全是草原，什么都没有。你站在这个地方，是离你所有处境和困境最远的地方。你不能向前后左右多迈一步，因为多迈一步，你就离你的处境又近了一步。往前走可能是父母催婚，往左走可能会失业没工作，往右走就是爹妈都老了，往后退一步，我把我摩托车碰躺下了。这就是人生，退无可退。当那一步的时候，你觉得你双脚离地，你可以离这点再远一点，但是那儿连棵树都没有，你都没法上吊，你知道吗？但是后来有一天，我心里有了一棵树，是什么呢？就直到我来到了这个舞台。我原来以为我很了解脱口秀，但实际上不是。如果喜剧是个圆的话，
脱口秀这个点其实是相声的对指点。就是如果走心的话，我们是最近的；如果不走心，可能就是最远的。但是今天，这可能是我最后一场演出，我非常高兴，因为一旦我结束这个演出，走出这个舞台，我无论走向哪个方向，都离回家说相声又近了一步。这就是我今天最后的演出，也许无法改变，但请不要逃避。相声演员阎鹤祥下台鞠躬。Hello， 大家好，我是于翔宇。能走到总决赛，我真的挺开心的，感觉应该能挣钱了吧。我最近2年真的很想挣钱，不光是因为我是学哲学的啊，是因为我妈前2年开始搞网络理财了，不是炒股跟基金啊，是那种非常正经的诈骗 APP， 就是那种 P2P， 爆雷之后就把你的钱全都卷跑了。我妈也报警了，但没啥用，那个骗子早都把财产转移到了国外，可能连移民都办完了，钱肯定不会还了。你骂他，你怎么中国人骗中国人呢？他说：“哎呀，已经是外国人了。I am a foreigner。”我妈手里没钱之后吧，家里很多银行贷款都还不上了，还被银行起诉，上了那个失信被执行人名单。我听了以后说：“那咱慢慢还钱可以，但这个事儿是不是影响不太好啊？我也是这种抛头露面的工作。”说：“没事，儿子，你放心，妈已经查过了，这个是不影响子女的。”你就该干嘛干嘛，搞你的脱口秀，进娱乐圈。妈看了，娱乐圈很多当红的明星啊，父母都在那个名单上。加油，儿子，妈上了那个名单，你就半只脚踏进娱乐圈了。然后我妈为了要还钱，就想找点挣钱多的活儿，但人上了年纪也没啥能干的。他就决定去干月嫂和育婴师，因为家长舍得给孩子花钱，工资还可以。他就跟我说，他正在努力学习如何带孩子。我说：“妈，你不会呀？”他说：“不是，儿子，我是在学习更加科学的方式。妈以前带你的方式都是错的。我现在已经学会了科学喂养，给小孩开发大脑，鼓励式教育，让孩子感受到爱。”我听完觉得我感受不到爱了。我以前咋没有这些呢？我那个心情就很复杂，有点像看到前任对别人更好了。我意难平啊！我用我的整个青春和童年教会了他如何爱别人家的孩子。我都不敢问他：“妈，那你爱我吗？”我怕他说：“儿子，爱过。”而且我妈这个人还挺可爱的，她会忍不住想要跟我分享她的进步。但有时候看到他对别的小孩越好，我就越羡慕和嫉妒。有时候他跟我打电话，也不聊他的生活，也不聊我的生活，就聊那个小孩。有一次他跟我说：“儿子，妈今天带那个小孩呢，弄倒了一杯水。妈本来想骂他，但我想了一下，他在探索这个世界，我就没有骂他。我记得你小时候这样的时候，我肯定骂你，你爸还叫我揍你呢。”我当时就有点生气，但又不知道该怎么表达，因为我大脑没开发。我妈有时候跟我打视频都会带着那个小孩。有一次她在给那个小孩早教背古诗，她就说：“来来来，快给翔宇哥哥也背一个听一下。”那小孩就：“羌笛何须怨杨柳，春风不度玉门关。”我说：“小弟弟，你知道这首诗表达了怎样的思想感情吗？这里面用了一个拟人的修辞手法，一个怨字表达了诗人对不幸童年的叹息和对原生家庭不满的愤慨之情。”而且我妈现在带小孩这么专业吧，我还很担心一件事儿，我怕她以后给我带孩子要收钱。
别到时候我说妈，我们都要上班了，你能过来带一下孩子吗？妈，叫什么妈？叫李阿姨。跟谁俩妈妈的呢？我以后在家只能叫爸，李阿姨。感觉我爸二婚了。李阿姨确实对我挺好的，是真把我当亲儿子。但是我吐槽归吐槽啊，我还是很佩服李阿姨的，因为她业务能力确实很强，经常会有人给她送锦旗。去年过年，她还跟我说她要升职了，她要去美国带孩子，啊，因为有些美籍华人还是想找华人带孩子，可以学汉语、学传统文化嘛，就想从国内雇。开的条件确实挺好的，就包机票、包签证过去，开的工资也很高，开$9000一个月。我听完说这个月嫂一定要女的嘛，那不是美国嘛？我可以自我认同为一个阿姨。而且啊，但我当时担心这个不会又是诈骗吧？啊，不会骗子去美国2次创业了？我就提前想把李阿姨联系好，确认完全部是真的，但我还是不太放心。我说妈，那你要去美国这个事儿可不小，你有啥计划你跟我说一下。那你是不是去了美国，那你就不回来了？那个钱你也不还了？你成外国人了？师夷长技以制夷。不是儿子，妈肯定是要还的。你看妈的计划是这样的，那不是$9000一个月吗？那我在美国干个1-2年，就能快点把国内的债给还清了。我心想说，妈，你野心也太大了，你让中国人骗的钱让美国人还，还真是50岁正是闯的年纪。但是他最后肯定还是没去美国啊，因为他还在那个名单上面。哎呀。然后我上一轮录完回家，他还在跟我聊这个事儿。他说在国内带了5年孩子，也终于能把钱还完了，也不在名单了。还跟我说，儿子，妈这几年挺对不起你的，人家都是父母帮忙铺路，你反倒要担心爸妈，妈跟你说声对不起。我说这有啥的，这不写了5分钟段子吗？我也没想着你帮我进娱乐圈，但我决赛圈可就靠你了。两位，谢谢你们，谢谢李阿姨。Hello， 大家好，我是刘洋。一路走过来耍帅，然后牙磕到话筒上了，刚才。总决赛了，然后跟大家聊一下今年的一些变化。今年首先有一个显而易见的变化，在2个节目里面都取得了非常卓越的成绩。说实话，我现在人性都有点变了，我现在开始装了，你知道吗？尤其是回答记者提问的时候，采访的时候，记者问，2个节目都一直赢的感觉是什么呀？我说，是一种超越了主观意志的失重感。他说什么意思？就是飘了，还是什么意思？但是我今年最大的一个变化是我今年当爸爸了。谢谢大家。然后有了一个儿子，叫小野。他出生非常有意思，跟各位说一下，他出生在4月30号，给各位科普一下，4月30号是国际不打小孩日。一出生带给我一个信号，但是我不怕，因为我不过洋节，我。然后他还有一个冷知识分享给各位，现场你们算来着了，就是刚满月的婴儿不会说话。哎，很多人不知道这个事儿。刚满月的时候，我们俩把他接回家，我在电梯里抱着我儿子，一个老大爷执着地问我儿子：“你多大啦？多大啦？”我说：“你告诉人家呀，没礼貌呢。”不好意思，大爷，这孩子特别不会说话，但是他不会说话，特别能哭，就哭起来真的哄不住。我已经想尽一切办法了，就不知道咋办。你在这抱着哭，给安抚奶嘴哭，你在这抛接他哭，单手抡哭。拿用球投篮哭，不知道该怎么办。他哭得最狠的时候，我忽然意识到，完了，将来我跟他一块坐高铁，我会被骂到死。而我对这事儿无能为力。如果高铁上还有一个脱口秀演员把骂我的这个事儿写成段子，我就彻底完了。我儿子只是丢脸，我连段子都丢了。所以我想了一个策略，如果我跟他一块坐高铁，
我要抢在所有人之前先生气，我要先假装不认识我儿子，然后我儿子一哭，我就站起来，谁家小孩？谁家小孩放我旁边哭呢？有人哄没人哄啊？没人哄，我哄了啊！还没人哄，真哄了啊！刚好带着个安抚奶嘴儿，把孩子含上。我呀，就是一热心肠，平时也不帮忙。这孩子我都不认识，你多大啦？然后，我自从有了孩子之后，我突然就开始理解那些在高铁和飞机上坚持要用手机开功放的人。他们肯定是想尽了一切办法，都没法让手机安静下来。他们自己在家哄，根本哄不住，跟手机说别播了，好不好？别播了，播完这个就不播了啊！哎呀，连播了，哎，该死的大数据啊！含个安抚奶嘴儿没用，还是播，然后带到高铁上还是播，没办法，他也不能像我一样突然站起来，谁家手机啊？这是，没人要，有人要没人要？不可能，一定会有人要。他只能跟别人说不好意思啊，这个手机播没电了，就不播了啊。这样我一会儿把声音开到最大，声大，耗电快啊。但是最大的一个变化是这样的，就是自从有了孩子之后，我变得特别多愁善感，就特别容易动情，然后一动情就特别想哭。但单口喜剧演员是这样的，我们一旦想哭的时候，我们会立刻开个玩笑，把这种哭的氛围化解掉。比如说我有一次参加我最好朋友的婚礼，台上真的很感动，我坐在桌上，我眼泪就在眼眶里转，然后旁边一个人问你感动啦，我说啊还不上菜，饿哭了我都，基本上就是这个水平。但是有了孩子的时候，就你真动情了之后，你发现你开这种玩笑，水平直线下降，没有任何人懂。我自己，他刚出生的时候就是我自己在产房门口等，因为我老婆剖腹产不让我进产房，你知道在产房门口是很焦虑的，你也不知道孩子什么时候生，门口也不会有一个倒计时，在那放着3、2、1，当爹啦！不会有这东西，我就在那徘徊，我说什么时候生？突然我听到一个婴儿哭，我说啊，这是婴儿哭吗？还是一个猫叫呢？这个季节也是闹猫的季节。然后护士说刘先生可以进来，我说我家闹猫了。我一进来，护士跟我说刘先生恭喜你母子平安。我先看我老婆平安，我说太好了。我说我看一眼我儿子，他就指着一坨红色的东西说这个。我说嚯！这是我天，你很难形容那一坨东西，就是一个无毛猫直接扔在那边，一个小婴儿那个胎毛就这么噌就炸，就感觉他被世界吓了一跳去，然后整个四肢就控制不住在那乱挥舞，然后整个脸皱缩，眼睛还瞪大，就完全跟反祖了一样，整个婴儿。我一看孩子，我说嘿，地道的北京人啊！我的理性告诉我，这孩子太丑了，我天，真丑。我的感性告诉我，他太好看了，我为他挡子弹。然后我的理性感性一交织，我整个眼泪就往上涌，在眼泪就在眼眶里打转。然后护士问我，起名字了吗？我说起了，叫红毛小星星。大冷场，产房都冻上了，护士连梗都不接，就让气氛尬在那儿。你至少接一句啊，那先生是姓洪吗？你至少。我说先生不是姓洪，先生是喜欢陈信洪。这个梗从诞生到现在效果没好过，但这是我给陈信洪的一封情书。然后他在月子中心也是，我特别容易动情。我把他放在月子中心，然后放在护士站，一排玻璃墙，然后那后面一排婴儿，护士在那儿照顾。我自己晚上回来去看他，我趴着那个玻璃，我说儿子。我儿子在里面一手拍着玻璃，一手拿起墙上的电话，爸爸。
坚持上诉啊！然后我正感动的时候，眼泪正在眼眶里打转的时候，护士跑出来说：“先生，你要来干嘛？”我说：“我来挑个婴儿。”这护士也不接梗，我只能自己接梗。我说：“不挑了，你这个看着挺甜的，你多大啦？多大啦？好不说话，这孩子这太不妙了。”但是他出生之后，我爸妈来看他，我爸妈60多岁了。正是上班的好年纪，然后来我家看他，2个人在那逗小野玩，然后那一个瞬间我懵了，我整个人懵了，因为这样就是我儿子长得跟我小时候一模一样，然后我爸妈在逗他的时候，我忽然意识到，这是我这辈子第一次从这个视角看到我爸妈在逗一个婴儿时期的我那一瞬间整个就不好了，我才明白，我说原来那个一直哭闹的婴儿就是我。原来那个一直不懂事的婴儿就是我，原来是我让我爸妈多了很多的白头发，当然更多是因为新陈代谢哈，一些自然规律。然后我当时我在想，我小时候因为不会说话，没有表达出来的爱，好像会说话了之后也没有跟父母好好的表达，所以有一个瞬间我特别想跟我爸妈说点啥，我又说不出口，因为眼泪就在眼眶里打转。我刚要说，然后我爸妈转过来说：“怎么了？”我说：“你看他像个红毛小星星。”谢谢各位刘洋教主，谢谢大家。哎 ，Hello， 大家好，我是刘仁成。今年也是走到总决赛了，说实话挺意外的。我这个人呐，没什么冲劲，我是 INFP， 小蝴蝶，像蝴蝶一样美好易碎。你们再看我的造型。我都不是一般的小蝴蝶，我是发蝴蝶。发福了的发蝴蝶。没有小孩的人就讲这种段子。我是小野的朋友小蝴蝶。很开心啊，每天讲这种破玩意儿，大家就很喜欢我，很包容我。收到很多网友一种很好的评价，他们说我做的是小 ego 喜剧，就说 ego 嘛，就自我意识。他们说我做的喜剧 ego 很小，自我意识很小，很温和。我很喜欢这个评价，我就这样子的人。胖子 ego 小，容易人缘好。胖子人缘好很简单，只要你每一次被陌生人喊胖子的时候，你都跟我一样露出憨厚的微笑，你就会是一个人缘很好的胖子，朋友越来越多。但你要选择回复我认识你吗？你精神病啊？我是你爹。那你可能会是一个人缘很差的胖子，比如罗永浩老师。只能开个直播间才能交个朋友。一边交朋友一边卖货。所有的友谊都被命运暗中挂上了小黄车，并标好了价格。我从小被人喊胖了，从来不生气，直到有一次去个朋友家玩，朋友妈妈喊我胖胖，说实话一点不生气，我觉得挺可爱的。但我朋友突然开始维护我，他说：“你怎么喊别人胖胖呢？你考虑过别人的感受吗？他要是跟你一样喊你丑丑，你开心吗？”哇，我当时真的非常感动，这是我这辈子第一次遇到一个人这么在乎我的感受，同时这么不尊重自己的父母。但我很喜欢这个朋友，因为他虽然说是个不孝子，但他不孝胖子。虽然他把他妈气得心脏疼，但我遇到了心软的神。ego 小也和之前的经历有关。我做了很多年的编剧，在娱乐圈也什么事都干过，什么活都干过。今天参加一个节目，节目组想让嘉宾坐在跳楼机上互动做游戏，所以他们需要一个替身，抱着摄像机去进行安全测试。那么会是谁呢？唉，你们做过1个小时的跳楼机吗？连续1个小时，下来之后整个人都通透了。都有点通气了，感觉跳楼也不过如此啊。
那是我人生最惨痛一段回忆。就今天早上，导演跟我说，我们决赛出场方式是从上面坐升降机下来，真的踩开时我都恍惚了，我穿越了。哥，导演，我跟你确认一下，咱们现在录的是中国最好的喜剧节目《喜剧之王单口季》，不是认真的嘎嘎们吧？我再确认一下，我是演员，不是编剧吧？试试吧。那你找个编剧给我测试一下。真的，那天在太楼这样的1个小时，我真的想了很多。就进娱乐圈之前，都只在乎什么飞得高不高。那1个小时，我只关心安全带锁得紧不紧。我知道娱乐圈越高越危险，最重要的只有安全。要想不摔死，就得把下半身牢牢锁死。以后别人再问我娱乐圈的目标是什么，我说5江上下而求索。后来我去参加一个节目当编剧，然后那个节目周老板是嘉宾，在现场我想找周老板打个招呼，但到门口有点犹豫了，因为他门口贴了块牌子，写着“艺人周奇墨休息室”，熟悉的名字突然特别陌生。我突然感觉到巨大的阶级差异，我的面前明明是一扇我非常熟悉的铝合金门，都感觉变成了最熟悉的陌生门。就那一刻，我有一种闰土拜访鲁迅的感觉，我就想走，结果周老板正好开门了，哎，阿成，你来了，进来坐会儿。我说不用不用。我先回去了，周老爷。阿成，你说什么乱七八糟的？来，今天吃点水果，这是西瓜，这是山楂，这是不锈钢叉。我说谢谢周老爷，我先认了。虽然今天一直在吐槽说一哥小这个事儿，但说实话，我这个人就这样，我没什么自我意识，这种状态我最舒服了。你让我这种人突然变得非常的自我，我肯定也会很难受，大家都会很难受。那就不要留。突然的自我。你们现在是不是很难受？这位美女，你是不是很难受？你说难受不难受？你说难受不难受？突然的赵丽蓉老师，这就是我就是没有自我。我的皮下是王建国。说这么多我就一直坚信，我们一够小、没有自我的人也能做好很多事。比如最近我家的门窗生意真的好了很多，跟我没有关系，因为最近台风很多。大家都想加固一下门窗，那为什么今年台风很多呢？会不会是在亚马逊流域有很多小异构的 INFP？ 在扇动自己的翅膀。小蝴蝶还说呢，虽然我扇动翅膀可能会带来台风，但中国有句古话说得好，福祸相依。所以我也不是一般的小蝴蝶，我也是发蝴蝶。嗨，大家好，我是何登。很高兴一直比到这一轮还是讲这些东西我也得感谢一下教主。我真的不是要挂他什么的，就是我最早开始讲脱口秀的时候，其实也写什么租房什么乱七八糟的各种段子。然后有一次听了教主的播客，他说我要有这个病，我先写他2个专场，所以我写了好多这个东西
而且我觉得也感谢大家吧，大家能听进去，不会烦我。我身份也特殊一些，我以前能看见，现在变成了一个盲人。我感觉我现在就站在那根线上，就一脚跨一边，一个擦边，你知道吧？这位黑暗、光明、沟通两界的使者，一个阴阳人，一个老阴阳人啊。接着阴阳哈，其实啊，之前就上过一次综艺。上了之后呢，收到很多朋友的留言，各种奇奇怪怪的，你都想不到。哇，问的最多一条说你能看见留言吗？这是最多的一条。最奇怪一条说你上厕所怎么判断擦干净了没有？你管我怎么判断呢？我自然有我的判断，也没人过来判断一下我的判断呀，对不对？我完全不会觉得冒犯，我很清楚，大家生活中没怎么见过盲人，不可能说你头30年人生没见过，今天第一次碰上一个，你就天然的掌握好这个尺度，边界在哪里，什么话能讲，什么不要，不会的，你没有接触过，没有练习过，不要紧张，没有任何谴责你们的意思，因为沟通它是一个双向的过程，不光你们不知道，盲人也不知道怎么跟普通人打交道，你想想看，你没有见过盲人，盲人更没有见过你。有8700万残障人士，16个人里面就有一个，有概念吗？上学的时候每个班上得有3个，没见过吧？因为从小就处于一种完全隔绝的状态，在特殊学校、盲校、聋哑学校，还有一些城市的盲校叫启明学校。我能理解你是一种美好的祝愿，但是你考虑过他的感受吗？对不对？你说我开个肿瘤医院，我敢叫长寿医院吗？所以我觉得大家对盲人的了解可能都没有对恐龙的多。盲到其实吐槽过几次，有个朋友问我，他说：“哎，你骂了好几年了，怎么一直骂他？有没有这样一种可能性，是你自己不会用？你是半路才瞎的，你都没上过启明学校。”他觉得跟着他就能导航去左边去哪，右边去，你没有这个概念吗？你们还在吗？不要这么沉重，说了不会骂你们的是吧？啊，做不到的很简单，它就2种，一种是条形的，就告诉你直走，放心的往前走，对吧？但是没有一个人敢放心的往前走，只要磕过一次，你这一辈子都不可能放心的往前走。还有一种是点点，点点知道是什么吗？停。有很多朋友说是拐弯，不是的，就是停，有可能会拐弯，有可能会下楼梯，或者会出来个车撞死你，什么不知道。你踩到点点就小心哦，大概什么情况？你算一算是什么？你不是会算吗？对吧？我觉得盲到唯一还能有点用的，可能就是教育作用了，跟恐龙化石起到一样的原理，就教小朋友来，这是给盲人走的道，虽然你没有见过，但是证明存在。小朋友说为什么没见过？你不着急，你到爸爸这个岁数，腰椎间盘突出，你去按摩就见到了，全是。前2天有个新闻，不知道你们看到没有？就是马斯克那个脑机接口的公司，开发了一个芯片，就连到大脑上，就可以让盲人恢复视力。有看到过这个那个吗？有。啊，估计能弄出来，让过个10几年之后，没准实现了之后，所有的盲人都被治愈了，也算是消灭了盲人吧。但到那个时候，我觉得现在遭受的苦难啊，什么做的这些事情都会被忘掉的。因为我对人性的非常了解，就是历史是胜利者书写的，你都灭绝了，不会有人再说你好话的。你想想看，恐龙灭绝了，现在说什么？说恐龙脑容量小。我太了解普通人了 ，AKA 贱人，是吧？所以我觉得啊，要记住这一切的话，可能还是得参考恐龙。像恐龙乐园一样，我们也盖一个盲人主题乐园，啊，你不要忘记历史，同时享受快乐。进来先把眼罩扣上，没有见过导盲犬吧？来，旋转木狗给你安排。VR 电影去过迪士尼吗？飞越地平线、禁忌之旅就那个一模一样，我们也会主题换一下，海伦凯勒的一天。
1天不过瘾 Pro 版，假如失去3天光明。随便玩，花车巡游，连花都不要，瞎车巡游，一直玩到天黑。最后一个项目大家都知道，那个砰砰，烟花。传说烟花升到最高点，绽放的一瞬间，和你的爱人亲吻拥抱，就能获得永恒的爱情。没有人能在盲人院获得永恒的爱情，没有人能找到最高点。听见声音再亲就来不及了。我知道说了这么多，我一整季说的所有东西，短时间之内都很难改变。但是了解是改变的前提嘛，所以感谢脱口秀，让看得见的朋友们看到了很多平时看不见的东西，也让我也挣到一些钱吧，以后真的能用上，就花钱能治，对吧？在这个意义上，我觉得不光对你，还是对我，脱口秀都算是一种起名艺术了。所以谢谢大家，谢谢脱口秀，谢谢脱口秀的观众，谢谢。哎，大家好，大家好，我是小鹿。今年第一次站上这个舞台呢，我讲了我的婚礼，吐槽了我的婚礼搭子托马斯。之后呢，很多人就很好奇我为什么会跟这么废的人结婚。今天我来揭晓答案啊。其实2个人在一起啊，他不一定得是佳人才子啊，也可以是卧龙凤雏呀。今天说一个故事，让大家感受一下那些年啊，我们卧龙凤雏一起划过的铁路，干过的杠啊。当时呢，我还在做律师啊，他也还在北大上学啊，一个典型的恋综配置。哎，马上就翻车啊！我发现老外学中文几年，中文人格就是几岁。当时他中文人格5岁，我俩的相处模式就很母慈子孝。有一天我一回家，他就跟我告状说：“小鹿，有人算计了我。”这个算计啊，一听很吓人啊！这就是老外学中文的特点，他们学的词儿都很大，很书面啊。比如说我俩去吃麻辣烫，他会看着一大盆杨国福麻辣烫感叹句：“哇，真是一顿饕餮盛宴。”我跟他说：“你少吃点儿。”他会说：“麻烦您通融一下吧。”所以我当时就问他，我说：“谁算计你了呢？啊，今天怎么不开心啊？”然后呢，他就跟我说：“啊，我今天去了一个打印店，老板很热情，我们谈笑风生。我觉得老板很好，我没问价格就答应了。他说这点纸要90块。我当时一看，这么薄的一点纸啊，我说就这，90啊。哎，你是打印了10张9块钱吗？”他说：“你在冷嘲热讽吗？”我说：“对呀。”你不问就打，现在钱都付了，告诉我有什么用？怎么我是还能去帮你把钱要回来呀？他说：“可以吗？你不是律师吗？”我说：“也行吧。那这样明天我们去要钱吧。”他说：“啊，我也要去吗？你可以自己去吗？我需要去北大上学呀。”我说：“啊，什么意思啊？明天你去 Peking University。”我去 PK 打印店老板，那老板怎么会知道我讨回的是哪个老外的公道呢？最后他勉强同意陪我去讨回他的公道。然后第二天一早啊，我俩骑着电动车浩浩荡荡的就出发了啊。骑到那个打印店门口，我跟他说了一句：“你站在此地不要走动。”我进去取个证。我掏出手机，打开录音功能，进去大声地询问了价格，彩印3块，黑白2块。为了夯实证据，我还在电脑上登录了我的微信，还插上了 U 盘，煞有介事打印了2张，花了5块钱。最后啊，付账的时候大声询问老板：“是这个价格对吧？”老板说：“是啊。”然后我就把托马斯叫进来了。托马斯进来的瞬间，老板的脸色紧张了起来，明显是认出来了，毕竟他一天也不可能骗好几个老外。我就问老板，我说：“那你昨天收了他90块钱？”老板说：“啊，是吗？那我再算一下。”特别心虚的过去翻那叠纸，翻来翻去，算了3遍之后说：“啊，外面的壳子15块，打印60啊，一共是75块钱。”我当时一听，妈耶，差价这么小吗？那不行，来都来了啊，还是得继续啊。我说：“那你收他90。”老板说：“
我算错了呀。当时一听，也有道理呀。但是不行，我得坚持。这是算错的事情吗？啊，你明显看别人啊，人生地不熟的欺负别人、骗别人呗。这时候托马斯听懂了“骗”这个字，狗仗人势冲了过来，对着打印店的老板：“你是这样的人吗？你骗了我吗？我们昨天谈小风扇不是吗？我以为你是好人，我以为你是人中龙凤。”一瞬间，维权的气势完全垮掉。打印店的老板呢，也敏锐地捕捉到了托马斯是个智障，气焰更嚣张，说喊什么？我不就算错了，把钱还给你不就完了？然后啪就拍了15块钱在那个桌上。我当时看着那15块，心想妈耶，我气势恢宏的维权就到此结束了。不行，我得升华一下。我说这是钱的事情吗？啊，刚才跟你所有对话我都录音了啊，就需要些举报你一举报一个准啊，我可是做律师的。老板这时候呢也怂了，但他还是强撑着说。你是做什么的？我都算错了。我说我懒得跟你掰扯这几块钱的事情啊，自己坑蒙拐骗，我真正为你这个行为感到羞耻。说完，赶紧拉着托马斯走掉。在他下一次发言之前啊，你们现在肯定心里还在想尬点在哪里是吧？还没到。我俩走出了那个打印店，我整个人就很沮丧。我心想妈耶，律师身份都亮出来了，干回来15块钱。啊，好丢人呐！啊，但是我这个气儿也没处撒，我只能委屈的跟他骑着电动车回家。我们俩骑回家的路上，我突然意识到，哎，托马斯2只手都紧紧的抓着车把。我说等一下，你打印的那些签证材料呢？在你哪一只手里？托马斯啊，还在打印店里。我说那怎么办？他说那我们，我说没有我们。只有你自己，我们回不去了。啊，你不回去吗？可是我的中文不好呀，我跟他们吵架，他们会瞧不起我，还不给我。我又只能硬着头皮陪他回去。但我一进那个店啊，我就跟他假装若无其事说啊，刚才那个东西没有拿。老板态度特别恶劣，说这没那东西。我一看东西没了。托马斯急了，稍微体现出了一点担当啊！他冲进来，去那个垃圾桶里开始刨。这时候打印店的老板娘就飞过来跟我说：“哎呦，找什么找人？什么东西拿东西？我们这没有那东西啊！”我说那个东西对我们特别重要，你如果没拿，你把监控给我调出来，我看一下。打印店老板儿子跟我说：“不调。”我说：“哎呦，不调是吧？行，那我现在就报警。”就在我说完这句话的瞬间，我的脑子。阿姨，我们电动车是有后备箱的呀。当时我背上的汗就下来了，但我还是强撑着扭头跟托马斯说了一句：“先别跑了，去看一眼后备箱。”托马斯从那个角落，哼，出去了，剩我一个人。站在那个店里，举着那个手机，跟人家一家3口八目相视，度过了我人生中最漫长的10秒。10秒钟之后，托马斯回来了，手里拿着那叠材料，还说了一句：“哈哈，在。”这时候，打印店的老板娘几乎是像一个啄木鸟一样飞过来，开始啄我，说：“你看吧，你看，这上面拿就是拿东西啊，觉得我们坑蒙拐骗，你们才坑蒙拐骗。”这时候，托马斯听懂了“骗”这个字，一个箭步冲到我面前，对着人家一家3口岂有此理！我们回来，因为你们是大骗子一家，不是吗？你们骗了我呀！哼，你们骗的人罄竹难书。Enough， 毫无帮助。我当时腿也开始抖了，但我强撑着自己最后一丝尊严，跟人家一家3口说：“一码归一码啊，
我们刚才确实记忆出现了一些偏差啊，但是也不能因为我们的师傅就演给你们好自为之吧。要是托马斯嘴出那家店，我转身开始对着他破口大骂，我这回知道我的火该往哪撒了。我说 You stupid! How can you forget you're stupid? 减震材料 is in your 电动车后备箱。This is the most 尴尬 day in my life。哎，滚！我就一路狂奔回家，我也不上电动车，然后他就骑着那个电动车委屈的跟着我滋。我想妈呀，赶紧我要回家逃避这场尴尬，一路狂奔，终于走到我家门口，准备开门的时候，发现哦，我的钥匙连着我的 U 盘还插在打印店的电脑上。那一瞬间，我连站都站不稳了。我扶着我家的门把，跟托马斯说：“咱们换个房子吧。”我们真的回不去了。但是你可以。中国有句老话：“洋相还得洋人出。”最后，托马斯回去了，把钥匙拿回来了，他就去北大上学了。我独自在家消化这场尴尬，坐立难安，在家里待着15块调监控哎，不行，我不能活人不能被尬死，我得把我的尴尬发散出去。我开始发信息跟我的朋友吐槽这件事，说哇，好丢人呐，去维权。律师身份都亮出来了，干回来15块，取证还花了5块，10块钱买走了我的尊严，还丢三落四，回去2次，一败涂地呀！小丑竟是我自己呀！掩面哭泣，跟一个朋友发完，哎呀，好尴尬，多选。逐条转发给另一个朋友。整整1天的时间，我疯狂地把我的尴尬发散到全国各地之后，哇，到了晚上10点，我终于平静下来了，终于可以安心地工作一会儿了。这时候我打开我的电脑，准备工作，要登录微信的时候，发现哦，我的微信还挂在打印店的电脑上。也就是说，那一整天，那一家人目睹了我的整场表演。一家人围坐在电脑面前，看我直播，还评论我。他都是这么尴尬呀！哎呦，还真是律师呀！哎呦，难怪脸都绿了。哎呦，这对卧龙凤雏啊，尬到在家里掐人中了吧？掐成人中龙凤了，尬得罄竹难书。哎呦，这是一场饕餮盛宴呀！好，谢谢大家。什么氛围？这又不是悲剧之王，开心一点。刚才陆学讲多好啊，对吧？我呢，其实台下呀，节目播出之后，很多人给我发私信，很多人就说：“哎呀，付航，我上大专了，我该怎么办？”我就给大家一个一个回复，我说：“兄弟，你的人生还没开始，你的人生还没开始，你的人生还没开始。”但是见到最有意思的一个，就是前2天收到一条私信，他说：“航哥，怎么去你的大学？”他说：“哎呀，做人类好累呀，永远要分1、2、3本，人还分3、6、9等，做动物就好了，不分阶级，没有烦恼。”不是的，动物也有。我看过泰国当地一个新闻，当地的农民训练猴子上树摘椰子，摘完了放进马车里，农民驾马车，猴子扒马车，非常开心，就是，你看。非常和谐的画面，动物保护组织不乐意了，过去谴责说：“为什么要让动物工作？为什么要让动物工作啊？”啊，农民就道歉啊，农民懵了，猴也懵了，啊，猴就，
当然最懵的不是农民，也不是猴，是马车前面的马。马看着记者。农民说：“对不起，不应该让我的动物工作。”马说：“我，你，马。”记者看到了，记者说：“哎呀，马惊了，快射杀他！”马从那天开始就不开心了，他想不明白为什么这个垃圾猴子连工作都是错的，连他被营救走都是我拉着去的动物园。他跟猪抱怨，跟牛抱怨，他说我不想上班，我就想天天过节，没有人不喜欢过节啊。猪举手，我怕过节。每次都少好多朋友。我要是宠物狗就好了，没有这个问题，他们没有烦恼，宠物狗有烦恼。我小的时候有一只串串，串串就是不是纯种的狗，大家都会觉得它们便宜低端，它跟小区里边那些高级绝育的名犬完全格格不入。那些绝育的名犬见到它都会说：“哎呀，可怜的小串串。”可悲的小串串，你好低级，你好 low 啊，你好便宜。你看，我有主人给我买的美丽的华服，你有什么？我们家狗说，我有生育能力。它已经离开我了，但是我一点都不难过。因为我知道，只要我记得他，他就永远陪在我身边。但是他一辈子都不明白，为什么有的人类第一次看到他就讨厌他，就是因为他是一个低级的串串。猴也有烦恼，大家老觉得呀，猴没有烦恼，猴的烦恼没人懂，我懂。只要不工作的猴子都得给人类表演。所有人都有烦恼，所有东西都有阶级，我也有烦恼。你们想得到吗？我的烦恼是，最开始的时候我表白失败带来的容貌焦虑。你们想不到，年轻的时候我是一个清纯内敛的美男子。那个时候特别流行忧郁男孩。对，那时候只要你一忧郁，别人女孩就想拯救你。90后都应该知道，当时我上网搜“忧郁男孩表白攻略”，非常简单。你说你有罪，你知道吗？女方说不知道。你说你偷走了我的心（括号你们俩幸福的在一起）。我说有点东西。我看着我们班女同学，我说你有罪，你知道吗？她看着我说我杀你爹了。你有病啊！你要学忧郁，看看人家台湾偶像剧里《流星花园》里边的花泽类，那才是忧郁美男子。我去看了台湾偶像剧，花泽类站在天台上看着杉菜说：“喂，不要哭了，想哭的时候你就倒立，那你眼泪就不会流下来了。”我懵了，我说太酷了。看到女同学一要哭，我也想说同样的话，一紧张说错了。我说喂。想哭时候你就翻跟斗，所有同学那样你的眼泪就被甩干呐。我只能看中文版，看不了其他的国文，因为泰版翻拍了《流星花园》，也是俊男靓女，非常帅气，我实在看不进去。非常帅气到天台上，花泽类看着杉菜，喂，搞咩食街？亚龙还来。实在看不下去，你知道舔狗呢就是犹豫。我到最后毕业之前还没有表白，最后鼓足勇气给他写了一首情诗。我说，给你写了一首诗，可以读给你听，向你表白吗？他看着我说，嘿，你别说啊，富航，你还真别说。我说你也喜欢我的文采，他说不是，我的意思是别说。
我说啊哈哈，哈哈，真心话大冒险。一转头，操场就我一人。那时候的男孩都是这样硬撑。我说，那你不喜欢我哪一点呢？他说我不太喜欢那种黑黑的、长得像猴的男孩。我说谢谢你，祝你幸福。我当时哭了，我突然想起花泽类，我一下就立起来了，我就想试试眼泪到底会不会流下来，结果朋友们眼泪这么流下来，我跟那儿倒立呢，那女孩又走过来了，说呀，你又耍猴，富豪，你应该考虑一下，你长大以后靠什么生存？你学习这么差。难道你现在长大之后还能靠每天在班里耍猴一样逗别人笑生存吗？可以。当时我以为他在拒绝我，殊不知命运的齿轮已经偷偷开始转动了。但是我内心还是特别难过，因为我失败了，我表白失败了，我就太痛苦了。朋友看我太难过，带我去玩了一个类似剧本杀的剧本，是角色扮演的，每人一个本，翻过来才知道自己什么角色。我一翻，舔狗 A。我读那个剧本，每天给女主角写情诗。我说，哎呀，我看着那个女主角眼泪下来，我说你知道吗？我是你的舔狗。那女孩看脸自己剧本啊，我的剧本里根本没有你。这就是真相，朋友们，我悟了。舔狗永远读不了女神的剧本，但是我又触底反弹了。舔狗的剧本里，舔狗才是主角。我再也不当舔狗了。以后别人一说，哎，富豪，我跟你分手吧，你长得像泥鳅，我就嘿嘿，你杀青了，在我的剧本里杀青了。从那天开始，跟异性发微信2分钟不回直接拉黑。我妈找了我3年。我表面装作坚强，我说：“哎呀，爱情嘛，算什么，对不对？”但是我内心里边容貌焦虑还是深深刻在我身上。有一次我在家里太难过了，我哭了。我突然想起他说我黑，我就特别认真，我想看看我妈妈会不会骗我。我说妈，我黑吗？我妈说儿子你一点都不黑，你就是有点暗。我说连您也这么说我。我就去地铁环线来回坐，哭得满脸都是鼻涕眼泪。我去男厕所拿免费的卫生纸，我就跟那过来一个女的清洁工大妈，小伙子你要上吊啊？我说上不上吊另说，你跟我为什么会在这里相遇呢？这不是男厕所吗？男女授受不亲，您这个应该懂吧？他看着我就是老年人标准那套，就是我能当你奶奶？我什么没见过呀？你个小黑鸡崽子！我说你还给我起日本名儿，小黑鸡崽子。真的，当时容貌焦虑又触底反弹了，朋友们。我突然发现，我永远没法改变别人怎么评判我的容貌，啊，我只能自信起来。从那天开始，我接受了，我就长这样，满脸痘坑，大鼻子，一眼大一眼小，但没问题，我就是我。你觉得我长得帅，就是我给你的福利。你觉得我长得丑，就是我给你的惩罚。我就是我。但是我一直不相信会有女孩爱完全的我，直到我遇到了一个女孩。那时候我刚穿上保安制服，我穿上保安制服，所有的同学看我，富航，我就 yes sir， 富航 yes sir， 我看着那个女同学，我说 yes sir， 好笑吧？她看着我说，我觉得你穿什么都很帅。哎呀，我说 what？不好意思，女人，我可能爱上你了。他一下就笑了，他就嘿，就跟他就笑了。他一笑，我说这女人竟该死的甜美。我说我会娶你的。他看着我，
10多年过去了，时光荏苒。上一次我见到他，我还问他，我说你还记得吗？我跟你说这些。他说：哎呀，我早就不记得了，别恶心了。但是付航，你要记得早点回家，我在家里等你。在这儿，我想非常认真的跟你说一句话：10多年了，所有人都说我是废物，但是只有你说我是天才。你教会了我人生之中最重要的一件事，就是不管你的出身、学历、家庭背景，只要你敢勇敢的做自己，就总有人会爱你。谢谢。